个吃货女友是种什么体验？今天吃啥呀？来上海不得吃冷棒面，刚好好久没吃面了。走走走。这小馋猫跑得飞快，眼睛不自觉看向菜单。哎，你好，上面的浇头啊面。开始套路。我饱，说一个价格。你说一个价格。啊。看你这么瘦，一碗应该是100块。我觉得你100块是不是好瘦？那这样吧，我给你200。我吃的多的话，我也不给你补；吃的少的话，你也不用给我退钱了。付钱缓解。招牌虾仁鳝丝1碗，大肠猪肝腰花1碗，加4个煎蛋。这么说吃得完吗？行行行，我在旁边看你吃。吃瓜第一。你的2碗面，确定吃得完啊？确定，好香啊！不能浪费啊！不会浪费的。荷包蛋。这色泽看得我直流口水。